小屋啊？就那个小屋。他们不出去，哦，他注意安全。在里面。要拿这个不？你固定了哈。可以。是不是那个？哎呀，见到鱼呀！吃饭多少人或者多少人？你去拿那个。没事，不用。好，自己上去，谢谢。没灯啊。哦，这个电话。就说这个，等一下。